今晚成都有点冷，我们去看一下我后面的夜市有没得热和的美食可以吃。走。看过去看过来，就选择这家南充特色小吃，因为它有热凉粉。打卡。凉粉不应该是黄色的吗？这是红薯粉和豌豆粉混到来，这就是豌豆粉，白的就是。哦。这凉粉光用豌豆粉搅不出来。红薯粉跟豌豆粉混合的，嘎。对，还有玉米淀粉，要3种粉质。还有玉米淀粉在里面。看个样子还是很正宗哦。南部的嘛，我们南部特色。南部的特色，嘎。感觉分量还是有点大。嘿嘿。吃辣椒吗？要辣椒，正常辣就可以了。这个热凉粉还要加点佐料搅拌下。这个是啥子油呢？啊。这个加的是啥？这是料水。哦，料水。料酒吗？料水哦。料水。还加了点小菜，海带丝豆芽儿。先摸着烤一下手，因为今晚有点冷。看下有好大一碗，这么大一碗，8块钱人民币。我感觉一个人吃根本吃不完。要是胃口好点的，另外一说哈。先尝下味道。哇哦，这是搅拌好了的。我先尝个味道哈。这个温度刚刚好，很香。然后这个粉儿很糯，盐味刚刚好，而且不是特别辣。不咋个吃辣椒的哈，吃到这个也不会觉得辣，因为它的辣椒是属于很香的那种。可以不错，8块钱又好吃，很接地气的美食。刚刚老板也介绍了，这个是南部的当地的特色小吃。想晓得这个夜市的位置吗？评论区告诉我。吃起啥感觉？味道不错。只是味道不错，这么简单吗？我觉得特别的香。